撒母耳记十五章二十四节，撒都和抬上帝月柜的利未人也一同来了，将上帝的月柜放下，亚比亚他上来，等着众民从城里出来过去。王对撒都说，你将上帝的月柜抬回城去，我若在耶和华眼前蒙恩，他必使我回来再见月柜和他的居所。倘若他说我不喜悦你看了、我在这里，愿他凭自己的意志待我。各位，大卫他知道犯了罪，遇到这些事情，在什么情况之下亚沙龙背叛他，他逃跑，在逃跑的时候啊，撒都把月柜抬上来，抬上来跟着大卫走，目的就是要使大卫得福。但大卫呢，考虑到我是犯了罪的，我怎么能够让月柜和我一同来走呢？所以叫撒都把他抬回去。各位，这一点呢，就是他倚着主的意思忧愁。如果一个人不倚着主的意思忧愁，好啊，赶快抬上啊，免去我的痛苦啊，可以拿这个月柜当作一个保护伞一样。可是大卫没有这样做，他知道我所遇到的事是上帝管教我，我应该忍受。所以刚才啊，大家注意，倚着主的意思忧愁就生出什么殷勤、自诉、自恨、想念、热心、自责。大卫就在这个情况之下，自己犯了罪，就自己责备自己。不仅这样，我们再看下去啊，当大卫上这个橄榄山，一面哭一面上的时候，走到橄榄山以后，在他们正走的时候，遇见一个叫示每的市民呢，就在大卫走的对面，拿石头、拿灰、拿土扬大卫，说啊，你这个流人血的坏人呐、去吧去吧，就是用这些话来刺激他。耶和华把这罪归在你的身上，将这个国交给你的儿子亚沙龙，现在你自取其祸，因为你是流人血的人。这是撒母耳记下十六章第八节。我们看下面啊，第九节，希路亚的儿子亚比筛对王说，这死狗岂可咒骂我主我王呢？求你容我过去割下他的头来。王说，希路亚的儿子，我与你们有何关涉呢？他咒骂是因耶和华吩咐他说，你要咒骂大卫，如此谁敢说你为什么这样行呢？大卫又对亚比筛和众臣仆说，我亲生的儿子尚且寻索我的性命，何况这便雅悯人呢？由他咒骂吧，因为这是耶和华吩咐他的，或者耶和华见我遭难，我今日被这人咒骂，就施恩于我。各位，这是个忧愁的事。你想大卫在那时候啊，他走的时候不是一个人呢，周围都是大将啊，虽然亚沙龙背叛，但是绝大部分正义的人还是拥护大卫的，跟着大卫一块走。在这时候示每在骂大卫的时候，所以这个希律亚的儿子亚比筛就受不了了，骂大卫啊，他在旁边他也感到忧愁，要去把他的头割下来。大卫怎么样？由他骂吧。刚才这段话我们可以看到，这就是大卫在他遇到忧愁的时候，他就顺服主，自诉自恨，自己责备自己。各位弟兄姊妹啊，我为什么举这些例子呢？我们在生活当中常会遇到许多不如意的事，但是我们是怎么样去处理的？我们自己犯了罪，我们做了错的事情，我们遇到了难处，遇到了别人恶待我们，我们能像大卫吗？我们最少
在家中也很气啊，也会说他几句吧。各位，什么时候我们遇到了忧愁的事，我们以恶待恶，这就是世俗的忧愁，其结果就是叫人死。我希望我们从这方面呢能够得到，我们教会里面如果有了矛盾，我在最近几年啊，因为有些地方一直是希望我能去一下，有个地方呢他们的确教会矛盾很大，我说我不能去，今天我不能去，如果是还有别的人，我想他也不会去的，再有本事的人，再有能干的人，到你们那里也解决不了你们的矛盾。为什么？因为你们遇到矛盾的时候都是用世俗的方法来的，都是看到你不对，每个人都是对别人的，这样的时候忧愁按照世俗的方法，结果这个矛盾是越来越深，谁都解决不了。当你们以着主的意思忧愁了，教会里头有了矛盾，大家都省察自己，十个人查自己，我有什么过错？大家想一想，这不是我们开会就要开一个小时，我看大家跪下祷告半个小时祷告，如果真正能够悔改了，那半个小时用不到解决问题，自然都解决了。因为以着主的意思忧愁，就能够得到一个热心殷勤啊。如果是世俗的忧愁，叫我们就是死，大家意见越来越深。在家庭当中也是这样，我希望我们能够在实际的生活当中切实的能够这样去做。在我自己的家庭当中，教会的工作当中，我们确实遇到了不少叫我们忧愁的事，感谢主，现在我们掌握了一个方法，就是要以着主的意思忧愁。好了，任何问题都解决了。以着主的意思忧愁就是祷告交给主，本来让我很气愤，我要发怒的，我要暴躁的，跪下祷告求主，主啊，你帮助我怎么样来解决这问题呢？好了，一切问题就都能够解决。我们教会里头曾经遇见一个事情，这事情很大，因为在我们神学当中，神学生当中有四个，其中有一个的确是不称职的。我们在考入神学的时候，我们不愿意推荐他，但是有关方面还有一些有一定的权势的人推荐他，所以我们觉得也就顺服了，结果不能够让我满意。有一天啊，领导有关方面说明天一定要让他讲道，他曾经讲过道，讲过道以后对教会带来很大的一种反感，所以我们就不让他讲道了，但是神学生应该讲道啊，所以在上面就是压着我们。那次本来要让他讲的，因为他对过去的讲道的错不表示认错，因此我们就决定不让他讲了。有关方面说明天是安息日，我们要来，要叫你们施工组开会，一定要叫他上去讲。我们就面临这个问题，是一个很严重的问题，我们觉得也忧愁，怎么样来解决呢？大家只有一个方法，交给主，因为我们不能够按照世俗的方法去解决，大家都同心合意的祷告，最后十分钟几个人都在旁边，你们施工组考虑五分钟给我们答复啊，没有别的，就是让他上去讲道。过了五分钟，我们就给他说这个人还是不能上去讲，如果上去讲的话不利于安定团结，信徒不满，圣诗班的人下来不唱诗是吧，
信徒当中可能还有人会起来反对的。当然上海教会从来没有过这样的事情，我们也不希望出现这样的事情。就在这时候，我们都恳切地祷告，弟兄姊妹也知道了，也都恳切地祷告。最后还有五分钟，我们给他说了以后，他考虑到十秒钟的人，我们看他冷静了一下，他就这样说，好了，今天不要上去。哎呀，马上我们真是感觉上帝你能力是大的呀，他来就是压着我们一定要上的。最后他说今天不要上了，还差三分钟了，我们安排好的人上去，给我们一个很大的一个感受，主只要是你与我们同在，我们遇到问题完全交给你，有什么解决不了的呢？就解决了吗？哎呀，大家真是高兴，感谢赞美，顺着主的意思忧愁，上帝会赐给我们力量。在我实际的生活当中也遇到一些具体的问题让我很伤心，可是当我祷告主的时候，很奇妙的，真是有一种像哈拿那种感受，一起来以后，那个对我可以说压力很大的，就会使我产生一个原谅他，能够饶恕他，真正从心里头能够爱他的心。弟兄姊妹，愿主能够帮助我们。这是我们讲的第一点，我们大家要记住有一节经文，罗马书八章第二十八节，罗马书八章第二十八节，罗马书八章二十八节，我们一同来读。我们晓得万事都互相效力，叫爱上帝的人得益处，就是按照他旨意被召的。我们再读一遍。我们晓得万事都互相效力，叫爱上帝的人得益处，就是按他旨意被召的。我们所遇到的事，我们弟兄姊妹，你一定要记住这个章节。在你遇到任何忧愁的事，你要晓得万事都互相效力，不论他是多么坏，多么对你不利，叫爱上帝的人得益处。哈曼做一个五丈高的木架，要把莫迪改挂上去，结果最后把他自己挂上去。莫迪改不忧伤吗？但是交给主，三天三夜禁食祷告，好了，事态完全改变。弟兄姊妹，许多事情临到的时候，上帝早已看到这一切，只要是我们知道万事都互相效力。那莫迪改救了国王，为什么国王不早点报答他呢？直到那天晚上哈曼要把莫迪改挂在木架子上，国王整夜不能睡觉，把历史书拿出来读，一读读到这一段，哈曼这个莫迪改救了国王，还没报答他，而哈曼进来就要请求国王把莫迪改挂在五丈高的木架子上。而这个国王的王侯被辞掉以后，为什么又选来以斯帖做王侯呢？这一切我们看来呢，上帝早已安排好了，万事互相效力，叫爱上帝的人得益处。我们请大家，一个基督徒达到一个最高的境地是什么？弟兄姊妹，大家理解吧，一个基督徒在你生活当中达到一个最高的境地，你的生活会表现怎么样？像主一样。对，还有呢，在你生活当中会表现怎么样？表现喜乐。你的基督徒最高的
一个境地就是喜乐。保罗说，你们要喜乐，我再说你们要喜乐。各位像但以理一样就要丢在狮子坑里头的感谢赞美与素常一样，我们有这一位无所不能的主，他与我们同在，我们有什么可怕的呀？他是宇宙的主宰，耶稣基督替我们死，战胜了魔鬼的死权，我们真正的投入到他的里面去，任何遇到我们的事情我们都不会有伤。与主，你最爱我，我们要完全相信。亲爱的弟兄姊妹啊，我们信主不论你多少年了，我们真的要相信他就是我们的救主。我们有了他，还有什么不能解决的事？既然能解决，因此我们遇到忧愁的事，我们就绝不用世俗的方法。求主使我们一定要用主叫我们按着主的意思忧愁。魔鬼撒旦就是攻击你，让你忧愁，让你忧愁到一定的时候让你犯罪。别人恶待你，让你忧愁，忧愁到一定的时候让你犯罪，去骂他，去打他，去报复他。他犯了罪让你忧愁的时候，也去用同样的方法去犯罪待他。今天我们依靠主的时候，我们有忧愁的事，我们就不以犯罪来待他，自诉自恨，恐惧想念自责，没有后悔的懊悔来。愿主保守我们，使我们弟兄姊妹都能够在主里面学会倚着主的意思忧愁。这是我们讲到保罗十大秘诀的一个基础。下面呢，我们每一样都和我们第一个有一定的联系和关系的啊，教会的工作、家庭里面、邻里中间，一切问题就都解决了。我们会成为一个喜乐的人生。怀什么写的《喜乐的源泉》这本书太好了，在世界上销路最广的，在他的书籍当中，《喜乐的泉源》就是叫我们真正与主的关系成为最密切的，忧愁一切都没有了。